大家好。那我们有一个说法叫做"金猪岂有狼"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金猪日猪啊，这样出生的女孩子啊，她的婚姻都不顺，她是有这个说法。那它具体是哪里来的？是这样说法的，这来的。三命通会里面有个说法："火蛇就没定无系，女系嘛，金猪岂有狼？土后藏毒祸，木虎定机双。"就是说啊，他说的是，你看，火蛇是丁巳，金猪是辛亥日，土猴是戊申日，木虎是甲寅日，哈，就丁巳、辛亥、戊申、甲寅这四个日子的人，他婚姻上都比较难如意，哈。那我们来说一下哦，这个丁巳是什么？你看丁火，丁火的女的，哈，她的老公是水嘛？你这个火这么旺，把水都烧干了嘛，对吧？所以就不好。辛亥呢？辛亥的女的，那么她的老公是什么？是火嘛，是吧？是火。那这个水灭火嘛，这是夫宫嘛，对吧？同样，戊申，你戊土的女的，她老公是木嘛，对吧？是木。然后你这是夫宫是金嘛，金克木嘛，对吧？甲寅是稍微有点点不同。甲寅，你看，甲木，那么它是庚金嘛，对不对？庚金、辛金，它是金。金在寅夜为绝地，哦，为绝地，就是很弱。甲寅是很粗鲁。再说一个，就是甲人日主的女的哈，长得比较粗壮。女汉子哈，例如说老公不听话敢打老公的，而且出手很重，还比较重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你看甲木、寅木，寅木就是甲木，甲木为什么？参天大树，就这个女的长得很魁梧，对吧？很魁梧，所以她不是小女子哈，她是大女人，女汉子。哦，女汉子，哦，这女汉子，哦，所以她这种是很，就敢带老公下打老公的哈，所以她就是婚姻一般就难一点嘛，对吧？她这意思。那为什么突然说这个呢？是因为从昨天跟今天哦，我遇到两个辛亥日的，就金猪女孩子找我算婚姻哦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哈，这是第一个女孩子啊，第一个女孩子，那么。辛亥日对不对？辛亥日金猪岂有狼？那很简单，它就辛金，它是丙火，丙丁火作为老公，这里是水，对吧？那你看到这个八字，她老公辛在哪里？她老公辛不就在这吗？对吧？就丁火嘛，在这。那在这里，首先说辛金是代表是她自己，对不对？辛金女主嘛，日主。那这种啊，辛亥的，特别是你看。癸水有金，辛金亥水辛金呢，我们叫金白水清的八字哦，漂亮，很漂亮，也清高，叫龙美人啊，一般是这样的。那他这个老公，这个辛的有金是不是代表另外一个女人？因为他是辛金，这又是辛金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是另外一个女人，那谁跟她老公亲近呢？不是这里最亲近吗？所以直接说嘛，对吧？33岁之前结婚比较难，男朋友啊总是给别人啊给别人撬墙角，就男朋友总是会有外遇的，会有小三，会有第三者的，对吧？说他就难嘛。那就算他结婚之后，因为这里还有一个女人嘛，对吧？婚后老公也容易。有第三者，对不对？已经很明显了，这个八字，所以就婚姻难嘛，婚姻难哦。事实是到现在没有还没结婚呢，所以他找我问我是什么时候可以结婚呢？那其实什么时候可以结婚呢？2026年丙午年哦，有机会结婚的哈，有机会结婚，就这个八字嘛，就金猪哦。我再给大家看另外一个八字。
那这个八字金猪金猪，而且这两是金水，对不对？壬水生金，辛金亥水，辛金亥水癸水，八字总共就八个字，七个字是金水。那你看金水是不是太旺了？那么辛金易主，对不对？他这个金水是不是太旺了？那他火为夫星，那他金水这么旺，火如何生存？对不对？出来了嘛？而且他说四害冲，四害冲是生刑嘛？那他这个火怎么生存？对吧？那绝对是冲走了嘛，灭了火。灭了火有两种东西哦，一种灭了老公，对吧？第二，他是体内唯一的阳气，对不对？四火为唯一的阳气，为灭阳八字，那什么意思呢？这样的八字哦，中年后要注意健康。一定要注意健康，因为他唯一的阳气受损，对吧？唯一的阳气受损，所以要注意健康问题哦。所以你看嘛，他这样的两个金猪，你说怎么可能婚姻好呢？对吧？其他都不用看了，你就这样一看，对吧？所以说，就是说，女孩子有时候太漂亮、太优秀哦，婚姻上就难。当然，你说我现在男女平等，我不要老公，我一样过得挺好的哦。但事实，他们两个都找我，说明人家是在乎老公了嘛，对吧？这个是有老公哦，但是现在就是老公有了第三者嘛，吼，第三者，所以就是出现麻烦了哦。说问是不是离婚的问题哦？那是不是离婚的问题？我一般是这样的哦，就是说，第一看你自己，对吧？看自己，如果你活得生不如死，对吧？活得太难受了。没必要太难为自己，对吧？现在社会离婚也不是说什么什么东西，对吧？这第一点，没有男人一样可以过，对吧？这第一点。第二点，有人家会问我，其实他很多人是问我说，我还能否有真爱嘛？哦，还能否找到自己比以前更好的嘛？对吧？有没有是个真爱嘛？那要看嘛。有很多人就愿意离嘛。我再找一个好的嘛，对吧？没有我就没办法了嘛，对吧？他这样的，所以事实上来说，很多朋友找我的时候，我会跟他看后面是否含有真爱嘛，对吧？这才是最重要的。那这像这个八字来说，它难度比较大嘛，因为就算有，它完全把它冲走了，它会把它灭掉，对吧？所以就是说不够好，这不够好，就是按照传统来说，就是说是这样的嘛，对吧？不够好。那这个就难度大哈，难度大一些哈。那就作为她老公来说，虽然说老公肯定做错事了哈，这个是不能否认，但是不做错事的话，她也难受，啊，因为健康上可能会出问题，哦，所以也没办法哈，有些东西就是命，有些东西它是定的哈，所以就是说刚刚说的哈，金猪哈，就是说刚刚说的。这四天的出生的女孩子哈，这个婚姻上都是一个问题。但是，例如说这个，她就自己太强势哈，太强势，太自我，对吧？这种是太自我，哦。好，谢谢大家。